赢啊，他要亲外婆要唱爱拼才会赢。来，我外婆每次永远是教育我的，就是从小教我，在我教我唱爱拼才会赢，他就是告诉我做人做事情我们要拼，是不是啊，就只能靠自己，一定要是一个脚印一个脚印的走出来的，对不对？有词吗？有词吗？有词啊，这里有词，你看得到吗？你认识字吗？他要看字啊，就是这个字啊，你看这两个字你看不清吗？爱拼才会赢，好不好？唱爱拼，外婆要听，外婆要唱啊，这个吧，来，爱拼才会赢，送给大家。哎，边有声音呢，不是这个，对了，来，把这首爱拼才会赢送给大家。上一上，哎呦！你怎么看到我后面去了？来，这边话筒来，他听不到呀，他听不到，来给他听呀。一、二、三，其实心情明白，其实呢。说外婆，我两个月都没有到25万人了，今天是我最高的人气了，你帮我破的，我们一起跳个舞好不好？啊，你会跳舞吗？我们来，没事，来，我们唱一个嗨的，来一个嗨歌，我们冲30万，冲30万。